小哥哥，你有太多的理由。勇敢向前走，你有很多的借口。潇洒跳个舞，今天你是主角。我们手牵手，阳光伴随你我左右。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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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手牵小手。大手牵小手，向着快乐走。欢迎收看又一期的大手牵小手，是不是看到了缤纷的世界？对，这里就是色彩的美术世界。从今天开始，我们将播出系列节目《国寿小画家》，中国人寿保险公司主办的《国寿小画家》全国少年儿童绘画活动，从2010年举办至今，已经成功举办了11届。中国人寿积极参与儿童公益，践行企业社会责任，用大爱陪伴孩子快乐成长。我是宫廷，一年时间过去了，我们村子变得更美了，我也有了变化，我比去年长高了，也长胖了，上5年级连作业也变多了，但是我也更加喜欢画画了。下课的时候，我就和同学一起画画，比谁画得更好。我们喜欢画山、画水、画小鸟，五彩斑斓的画就像童话世界一样。今年暑假前，叔叔阿姨又给我们带来了绘画工具，有彩笔、有颜料，还有画纸。我也领到了属于我自己的绘画工具。还有美术老师来教我们做手工课，我们每个人都听得很认真。原来美术不只是画画，还可以通过手工来展现。我给小树捏了叶子、小鸟和花朵，让小树看起来有了生机。我的同学还捏了云朵、果实。这节手工课很好玩，很有趣。大家看看我做的小树怎么样？艺术回山，红心向党，国寿小画家艺术回山公益计划。欢迎大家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关注国寿小画家公众号。由于疫情的原因啊，我们将通过视频访谈的方式，请美术专家来点评孩子们的作品，思想性、艺术特点，让更多的小朋友通过画画来表达心声，讲好中国故事，实现梦想。今天我们非常高兴地请到了中国国家画院创研规划处的处长、国家一级美术师、博士生导师董雷老师，欢迎您。谢谢。他呢将为我们点评2021年第11届国寿小画家活动当中的佳作。坐在董老师旁边的这个漂亮的小姑娘，她是谁呢？她叫刘雨钦，是北京的小朋友。我们现场啊，只请到了这位在北京的获奖者，介绍一下自己好吗？大家好，我叫刘雨钦，今年11岁，在北京市朝阳区实验小学三里屯分校上学。课程之外，我还有很多的课外活动，例如我学习绘画和拉丁舞。我的绘画大约是在4级，拉丁舞是3级。根据孩子们的作品，我们把这些佳作呀按照主题分成了6大类，分别是我心中的英雄、我爱家乡、科学幻想、伟大祖国、我爱大自然和最佳人气榜单。那小画家们心中的英雄都有谁呢？首先我们就来看刘雨钦同学的获奖作品。这个作品呢叫我心中的英雄。小雨钦，你心中的英雄就是王二小吗？是的。当时为什么要画这样一幅画？王二小在他小时候呢，经历了战争，经历了很多我没有经历过的事情，有更多的勇敢、聪慧、机智，非常值得我学习，所以我选择王二小作为我心目中的英雄这幅画的主人公。
哦，我一看到这幅画的时候啊，我马上就想到那首歌《歌唱二小放牛郎》我们小的时候都唱过。对对。哎，一看到这幅画的感觉呢，就觉得有点像我们小时候看的那个小人书。请您来给点评一下刘宇钦的作品。他这件我心目中的英雄王二小，我还是印象挺深的。这张作品我尤其喜欢的就是他这种色彩感，黄绿相间这种。其实是它的画面中主色调，同时它搭配了各种粉红色，包括这种黄色，它这种颜色的这种对比，其实使得它的画面非常的和谐。它表现的其实是一个很扣人心弦的一个场景，但是它整个画面又营造出来的是一种特别和谐、很优雅的一种状态。红颜色和绿颜色搭配在一起，其实是非常难的。嗯，但是是哪一种红搭配到哪一种绿，搭配起来它又非常的高级。这个他这个画面的色彩是我非常喜欢的，看他这个人物的这个造型，前面的这个王二小，他把他塑造成一个英雄的一个形象，敌人走进了我们的埋伏圈，惊慌失恐的样子，还有这个就是表现得非常的生动又很鲜活。我觉得这个儿童画特别难得的一点就是他能够表达出他自己内心的真实的他想要的那种感受，比如说他远处的山的那种造型，这个造型如果穿插的就是更有节奏层次一点，然后颜色可以有局部的稍微再压下来一点点，它这个画面它就会有这个轻重缓急的这种节奏感就会更强。这个现在已经非常好了，这个可以下一步我这个在以后的这个作品的里面可以再稍微关注一点。非常好的一件，非常棒的一件作品。嗯，你看，哎，雨钦啊，你是几岁开始学画画的？我是从一二年级开始学习绘画，到现在已经有四五年左右的时间了。哦，那你参加国寿小画家的活动是第几次呢？是第五次了，应该是很多了。我之前参加了像那个现场采访和获得了小天使奖这样的奖项。哟，看来对这个活动是非常的，可以说忠粉儿是吧？现在这个忠实的粉丝，忠实粉丝。你看，这就是你的奖杯，你获得的奖杯呢是最佳叙事奖。我相信评委专家呀，授予你这个奖一定有它的原因。我来分析一下，看看董老师，看我说的对不对。所谓最佳叙事奖，就是把这个故事我们可以想到的内容都在画面上有呈现。比如说人物王二小，他是个放牛郎，放牛的情景你可以找得到。然后呢，他把敌人带入了我们的包围圈，进入了我们的圈套。看八路军在高处，鬼子在这个山下，你就仿佛看到了当年在抗日战争的时候，一个这么小的小孩，他怀着这种满腔的仇恨献出了宝贵的生命，所以特别值得我们敬仰。雨钦，那你心目中还有没有其他的英雄啊？在抗美援朝中，像邱少云、黄继光这样的英雄也有很多。现如今像钟南山爷爷，还有帮助我们种水稻粮食的袁隆平爷爷，还有奔赴在抗疫一线的医护工作者们，他们都是最伟大的英雄。我们给刘宇钦颁奖。2021年国寿小画家第11届全国少年儿童绘画活动少儿组评比中，你的作品《我心目中的英雄》获得年度全国大奖最佳叙事奖，真棒！很棒。我心中的英雄的下一幅作品啊，叫袁隆平爷爷，我心中的英雄。作者是来自新疆维吾尔自治区林木白，我们来认识一下他。大家好，我是林木白。我喜欢画画，家里的白墙、床单和桌布都是我的画板，用画笔画出我喜欢的一切，是最最让我快乐的事情。请问木白，你知道袁隆平爷爷是做什么的吗？袁爷爷是我国研究和发展杂交水稻的开创者，是用一粒种子改变世界粮食问题的英雄。那请问你为什么要画袁隆平爷爷呢？因为总是听大人们说起袁爷爷的故事，在我心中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在新疆
你的家乡，你见过种水稻的吗？我的家乡没有种植水稻，我所见的水稻是在电视里、书本里和画册上的。谢谢慕白，那接下来我们听听专家呀，对你的画做什么样的点评呢？董老师，这幅画获得了最佳题材奖，从您的角度看看这幅画的特点在哪里？林慕白小朋友表现出他心目当中的袁隆平，袁隆平爷爷在他正在水稻田间做实地的考察和实验。嗯，你首先看他这个人物在形象的这个塑造上是非常的慈祥。小朋友的作品，你不能要求他画得非常的像，因为像不是我们要追求的唯一的目标。齐白石先生说：“不似则欺世，太似则媚俗，妙要在似与不似之间。”他心目当中的袁隆平爷爷，其实巧妙就巧妙在于这个像和不像之间。他这个叫最佳题材奖，一个是我觉得他这个英雄的主题选得非常的准确，他把袁隆平先生置放在于他一生做贡献的这个事业的，这是非常打动人的。雨钦，你觉得呢？这不是袁爷爷也是你心目中的英雄吗？这幅画我觉得色彩特别鲜艳，特别的好，然后袁隆平爷爷手拿着水稻能够向我们表达特别亲切，然后能让我们深切实际地感受到袁隆平爷爷这种温暖啊和对我们的爱。接下来我们就通过云方式来给林慕白小朋友颁奖。祝贺林慕白小朋友，你的作品《我心目中的英雄》获得2021年度全国大奖最佳题材奖。接下来我们继续来看湖南省长沙市的小画家吴明轩小朋友的作品。那么吴明轩小朋友他心中的英雄是谁呢？我们先来听听他的自我介绍吧。大家好，我是吴明轩，小名叫轩轩。在我心中，我的爸爸是个超人，他常年和同事在森林保护区勘察，还教我认识了很多很多种珍稀的动植物，我希望以后能做爸爸这样的人。好，谢谢吴明轩。那我们一起来看他的这幅最佳叙事奖的作品。哎呀，看着非常清爽的一幅作品。我心中的英雄，他刚才告诉我们了，其实就是他的爸爸。首先要问明轩一个问题啊，你是第二次参加国寿小画家的活动了，上一次获奖了吗？上一次是我读幼儿园小班的时候，老师教我画了很多美丽的小金鱼，那幅画还得了人气奖。你和爸爸在野外的时候啊，都学到了一些什么呢？跟我们分享一下吧。爸爸带我爬过好多山，我还去过洞庭湖湿地保护区，见过好多种鸟。在野外首先是要保证安全第一，保护好自己，还要有团队精神，要互相帮助。在森林里不能随意生火，要注意防蚊虫。爸爸带我认识了好多好多昆虫和各种各样的植物，在自然真的好神奇好美丽，我们要好好保护环境。你是跟爸爸学习画画的吗？嗯，爸爸给我买了画画书和很多水彩笔。那接下来我们就请董老师来点评一下吴明轩小朋友的这幅作品。这个吴明轩小朋友这张作品获得了最佳的叙事奖，他就像用他这张画给我们讲了一个很温情的故事，就是他跟他的爸爸在野外工作当中的时候，他自己的所见所闻和自己的一种收获。他这个肯定是他的爸爸在给他讲这个小树苗怎么样认识它，怎么样培土，怎么样帮助它，让它更快的茁壮的成长。他有一种很特别的很别致的一种方法，就是他把这个树的这种画法都用这种阴阳，对，阴阳树阴树阳的这种表现。虽然他可能表达的手法还比较稚嫩，但是他有这种意识，他通过这种色调的变化和这种色差的这种变化，
但是又很和谐的统一在这个整个的这个绿的色调当中。对，我就说这个绿怎么这啊，全是绿，但是它呢有偏黄的，有偏蓝的，这个都不一样。对，你看看这么小的小朋友能够这样的运用绿色，它有这种色彩的表达，嗯，然后包括天上远处飞的这种树叶和这种鸟的这种动势，它整个让这个画面整个动起来了。它通过勾这个云的造型，有一点点的渲染它的这个结构，然后它就其实表达的还很轻松，也很巧妙。对，特别高兴的云，你看到没有？是吧？圆圆乎乎的，很可爱，很像我们传统戏曲当中那种祥云啊，祥云，对对对，那样的。能看出来，他表现的跟他父亲在一起的时候，整个画面都是很开心的。对对对，而且你看这个帽子的颜色和这个上衣的颜色，还穿着小红鞋，俩人都是个小红鞋。特别打眼，你觉得怎么样？我觉得很好，我觉得这个画特别的和谐，下半部分应该是属于比较静的，然后上半部分有鸟儿飞啊，有云朵，显得就很生动，也细节也很好，像爸爸拿的这个小铲子画的也都很细腻，然后颜色也特别鲜艳。学画画的孩子就是不一样。吴明轩小朋友，听了专家的建议还有小姐姐的点评，你有怎样的收获呢？在这里衷心的祝贺你获得最佳叙事奖。说到中国的航天事业呀，小朋友心中的英雄啊就是航天员了。2022年6月5日，搭载神舟14号载人飞船的长征2号 F-14 运载火箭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点火发射，陈东、刘洋、蔡旭哲三位航天员顺利进入太空，进入天河核心舱。下面我们的这幅作品啊，获得国寿小画家2021年度全国大奖最佳胆量奖。听听王一博是怎么说的吧。来，大家好，我是王一博，我学画画2年了。我看到电视上的三位航天员叔叔阿姨坐的神舟13号飞船飞到太空上，我就想画他们，他们好勇敢呀，我长大了也要像他们一样。在你的画里，这个航天员都在干什么呢？我画的航天员在太空上可以看见火星和地球，下雪的时候能在太空上玩雪，他很开心。长大以后想当航天员吗？不想，想当医生。王一博的这幅画需要重点啊去摸一摸，你看它是有立体感的，我估计这是那种橡皮泥啊。这个是什么呀？我看看，这是一个锡箔的纸。对，他选的这个材料使这幅画啊与众不同，非常的与众不同。这次活动的最佳胆量奖，我觉得是实至名归。他能够有这种创意和这种想法，这是非常的难得的。这个年龄段的孩子的作品当中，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他可以肆意的表达，发挥他的这种想象，我觉得这对于一个孩子，对于他的一个艺术表达是最珍贵的。我们要保护好他的这种想象力。所以我呀，对评委是特别的敬仰的。我觉得他画的就是很有科技感，而且很新鲜。像我们平时应该就直接画了，运用了拼贴和这个锡纸这样的手法去绘画，这就是我们探索宇宙的脚步。北斗组网、嫦娥揽月、祝融探火、天河遨游星辰，探索浩瀚宇宙，发展航天事业，建设航天强国，是我们不懈追求的航天梦啊。祝贺你王一博获得最佳胆量奖。接下来的这幅获奖作品啊，也是有关航天英雄的，获得了最佳题材奖。来听听小作者的自我介绍吧。大家好，我叫杨思涵，我来自河北唐山，我的家乡是一个美丽的乡村。在我家的院子里有一个很大的牛棚，每天早晨起来
第一件事就是和奶奶一起去喂牛。你的家在农村，那给我们讲讲有什么好玩的事儿吧。我可以在牛棚里捡鸡蛋，我还可以和爷爷奶奶一起去种地，我还可以拿着小棍子在土地上画画。你心目中的英雄形象是我们可亲可敬的航天员，那航天员为什么是大英雄啊？因为航天员坐着火箭到了太空，还可以在月球上行走，他们非常酷。你觉得要想成为航天员都有哪些要求？怎样才能当上航天员？知道，得学习好，身体好，这还得能应变。这一幅航天英雄就和刚才那一幅不一样了，它是以画为主，塑造了一个很憨态可掬的这么一个航天员的形象。特别是他在他这个航天员这个头盔的画法上面还故意的留出了这种高光，如果他在后面的这个星星啊和这些点缀的图案的处理上能够更细致精到，或者是更有节奏和韵律感一些。我们没有看到这幅画的实物，我怎么感觉要么它是在一个黄的纸上画的，然后剪贴了一个白色的这个航天员的这个人体，我的感觉样子是吧？如果是画，是不是画的也太齐了？一个小孩儿，当然这是我的一个疑问。也许，然后呢，因为画的都是我们中国的航天员，我建议小朋友以后呢，可以把这个五星红旗，哎，画的再准确一些，是，这样就更有咱们的。体现出我们中国的这个航天事业的发展，无比的自豪。你的感觉呢？我觉得首先我们第一眼看到的应该就是这个很突出的航天员了，这个细节也特别好。它应该是在月球上，月底下有一些淡淡的黄色的痕迹，应该是月球上的凸起。嘿，这个雨钦呢，经常说出咱们想象不到的那种。你看，他觉得是在月球，月亮嘛，平常都是大部分啊用黄颜色来展示，一轮弯月啊满月啊，月球上很是美好哈，并不是像它的本身坑坑洼洼，这个背面非常冷，是不是？对，哎，正面呢向阳又非常热。你看，这就给孩子们创造了很多呀，去探索宇宙啊，去探索奥秘的那种兴趣和好奇。好奇，太好了。好，恭喜杨诗涵小朋友获得最佳题材奖。好了，观众朋友们，小朋友们，大手牵小手国寿小画家第一部分我心中的英雄的佳作赏析就到这里了。大手牵小手国寿小画家的系列节目的第二部分呢，作品的主题是我爱家乡，欢迎大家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关注国寿小画家公众号。我们的小点评的小嘉宾，他叫尤泽成，来自北京德威英国国际学校。你的兴趣爱好是什么？我的兴趣爱好是读书，还有打篮球和游泳。哦，你不爱画画啊？哦，画画我也挺喜欢的。就是你要不爱画画，你说你在这儿怎么来点评别的小朋友的作品？不要紧张。几岁了？八岁了。我们今天说的是我的家乡，我爱家乡。我们说爱祖国要从爱家乡开始。请问董老师，您的家乡是？我是沈阳人。我们沈阳有一朝发祥地，两代帝王都之称。这个沈阳有很多好玩好吃和好看的地方，欢迎大家也能到沈阳来做客。你的家乡呢？北京人。哦，就是北京人。菊萍姐姐是山东人，而且是山东的那个角上靠海边的山东荣城。山东永城人，每个人呀说起家乡都对家乡特别有感情，因为它呢养育我们成长，而且爱家乡的这个好吃的东西，好玩的地方。那接下来我们就将通过国寿小画家他们笔下的画作来看看他们心中的家乡。我身后的这幅作品呢叫幸福青海美丽西宁，是青海省西宁市的侯家瑞同学的作品。侯家瑞同学今年9岁，他是蒙古族的小朋友。他这幅画作获得了国寿小画家2021年全国大奖
最佳色彩奖。我们先来听听他的自我介绍。大家好，我叫侯佳瑞。我觉得画画可以画出自己想画的东西，还可以画出祖国的美景。说着刚刚那个蓝色的大地，我为什么是感觉就是青海里面的一个湖呢？青海湖，你去过吗？我没去过，但我听我妈说。对，我听说过。你这幅画作当中，山为什么是绿色的？大地为什么是蓝色的呢？因为有很多人去山上植树，到了夏天，草儿都绿了，树也绿了，所以山就是绿色的。蓝色的其实不是大地，那个是雪山上流下来的雪水，成了湖泊，就像青海湖一样清澈，就像大海一样那样蓝。这幅画作您给点评一下。青海是一个特别美丽的地方，我们说叫大美青海，画的是三江源。对，三江都是哪三江你知道吗？一个应该是长江、黄河，还有不知道了。还有一个呢，就是澜沧江。所以要好好的保护这三江源。这个地方有一些高海拔，它为什么叫碧水丹霞呢？就是它这个山是丹霞山，是各种颜色。对，但是这个水呢，它是黄河的上游。这个地方叫天下黄河贵德清，就是在贵德的高原的地方，所以它这个虽然是黄河水，但这个地方的水是清澈的，是碧水，是蓝的，所以它倒映着丹霞的地貌，所以这个地方是独特的一种非常美的一种环境的造型，就是碧水丹霞。然后它近处的青海的这些一定是在青海当地非常有特色的这些建筑，对，包括西宁的应该是火车站，然后包括这个有点 Z 字形的这个楼的这种这种造型，然后它用这种橘黄相间的这种条纹来表现，色彩很丰富很艳丽，但是就统一在它这种蓝绿色调的范围之内，又很和谐。所以它对于这个色彩的，第一它对于色彩非常的敏感，第二它对于色彩的把握非常的有自己的办法，然后第三我觉得还是非常的生动。我从这幅画当中还看出了我们国家的交通的发达，有什么飞机高铁啊，发展的特别好。你看西宁站是不是画的非常的壮观大气？那你世界上最大的飞机场你应该知道吧，就在你的家乡，是哪一个？北京大兴机场。对了，这幅画当中啊，就是使我们看到了新时代我们国家的发展，油然而生的就是看出我们小作者对自己家乡的那份热爱，自豪自豪。好，在2021年的6月5日，我也去青海西宁啊，参加了65环境日国家主场活动，我被聘为了生态环境观察员。希望大家呀都能够通过保护好我们的环境，建设人与自然和谐共生的美丽家园。那在这里我们衷心的祝贺侯佳瑞同学获得国寿小画家2021年度全国大奖最佳色彩奖。接下来我们去认识广西壮族自治区梧州市的特殊学校的李小妮同学，她获得国寿小画家2021年度全国大奖最佳创意奖。李小妮同学啊，是一位听力障碍的学生，他呢用笔写下了他的自我介绍，我来替他读一下。我是一个听力和语言有障碍的学生，在老师的鼓励下打开心灵，爱上画画。我想通过我的眼睛去发现美，用我的心来感知善与爱，用我的手来创作最美的图画。我的画作基本都色彩鲜艳，在画中能够看到明媚的未来。我的画作名叫《家乡探险之旅》，描述的是我在乡间的小路上走着，一路上有不知名的植物和动物陪伴着我，
远处还有太阳和小鸟，以及连绵不绝的青山。家乡的绿化做得越来越好，人们都爱在这里休息、锻炼、运动。欢迎大家到我的家乡广西梧州来玩儿。请董老师点评一下这幅画作。奇妙的感觉，就是我看到它这个画面的时候，给我传达出来的是一种很静谧的那种感觉，有意的夸大了这种树、树叶、树干，在山上交叉的这种感觉，特别像一个人走到了一个微观的世界当中的探险的那种状态。特别是我很喜欢它左上画面的这个树的这种一丛一丛，然后这个树干像血脉延伸的，黑白相间的，黑白相间的，它像血脉交错的这种感觉的这种画法，它有一种自己的心境和自己的那种对于美的理解，对于它自然的山水的这种理解的别样的不一样的一种状态，因为它有一个非常好的对美的这种感受和它能表达出来的这种能力。这对于一个艺术家来说是非常难得的，就是我们经常说的那种天赋。文艺复兴三杰，就是达芬奇、拉斐尔还有米开朗基罗，他们是有天赋吗？那一定是有天赋的，要不你怎么都会知道他们。这个对于艺术创作来说，你如果非常的勤奋，你能成为一个从业者，但是如果你要真的想成为大诗人，你想成为齐白石，你想成为毕加索，一定是要有天赋。这个艺术是特别敏感的，就是你同样的看一个事物，看一个风景，看一个状态，每个人和每个人眼中看出来的是截然不同的。这个天赋，你想要走到像刚才我们小朋友说的文艺复兴三杰这个层面，它一定是努力和天赋并存的。哎呀，尤泽成，你知道比我还多呢。看他这个走的这一条应该是路，但是呢好像又是一个倒下来的一个树干。对对，它应该是白桦树的那个树干，然后就是因为天然它倒了，就变成了小河上的一个桥了。对，白桦树上的纹路像什么？像斑马。在孩子的眼中，他就能看到那么多新奇的世界。祝贺你获得国寿小画家2021年度全国大奖最佳创意奖。好，我爱家乡下一站位于莫愁湖边的湖北省荆门市的钟祥市，这幅画作呀叫莫愁湖畔我的家乡。这幅作品获得国寿小画家2021年度全国大奖最佳叙事奖。听听小画家刘思瑜同学的自述。大家好，我叫刘思瑜，我从小就喜欢画画，我觉得画画在我的世界里是一种非常不一样的存在。画画的时候，我可以随心所欲地表达出自己的想法和记录下自己觉得最美丽的事物，用我的画笔画出更多美丽风景。这幅画作里头的元素有很多，你看有蓝蓝的湖水，有绿绿的农田，还有好多漂亮的房子，你能讲讲这幅画里的故事吗？我画了莫愁湖畔和莫愁村，我爱我的家乡，有着生活气息、朝气蓬勃的家乡。以后我会更加积极地参加到各项活动中去。在武汉呢，这个吃早点叫过早，那在你的家乡钟祥叫什么呀？在我的家乡钟祥吃早点叫做过早，这里的美食有盘龙菜、米茶、葛根粉、粉蒸肉等等，欢迎你们来到我的家乡做客。那接下来刘思瑜同学听听董老师怎样评价你这幅作品吧。这个思瑜同学的这件作品能够看出来，他一定是一个对自己的家乡怀着一种深深的又很热烈的这种感情，这个他想在一张画面当中把自己家乡最好看的、最好吃的、最好玩的都展现在这一个作品当中，所以他这个画面非常的丰富。我觉得呢，他这个其实还是有一点就是卡通的那种的，而且还有一个就是有点搞笑的，你看，天地良心，你知道什么意思吗？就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城市，它种粮食，肯定农作物长得很好，
粮食的心脏，是这意思，知道吧？而且你看那边有奶牛，说明什么呀？产牛奶。产牛，你看这还写老酸奶。澜沧古茶，说明这儿还种茶园，有茶园。嗯嗯啊，莫愁湖啊，荷花开满地。这个地方画的哈，你看它一个小三角，一个小，画出那种现代建筑的那种钢，这就。钢筋的结构是吧？像不像鸟巢？像鸟巢，对，是特别像鸟巢。我刚才也是钟祥市的体育什么中心？哎，那边圆的是什么呀？这是个摩天轮。对，游乐场，哈，就是有古代历史，又有现代的这个潮流。嗯，这么多的事儿放在一起，结合到一个画面里来。对，所以它这个对于画面节奏的把握和这种梳理布局，哎。是控制大场面的能力还是非常好的。好，哎，你看这还有服装城，还有一个，然后服装城上面还有一个钟祥大礼堂，应该也是个地标性建筑。演节目的地方，就像北京，就是中央歌剧院或者国家大剧院差不多吧，应该。哦，好，非常好，可以，看来是全去过。把水画得特别的清澈，你看这倒影多清楚。画当中给我们带来的就是最大的愿望，就是赶快到钟祥去旅游。它这个画面给我们呈现的是一个琳琅满目的一个状态，看出来这个小朋友绘画的基础非常的好，所有的形象当中这个造型又很生动的表达，而且又相对来说比较准确。就比如说近处的这个元佑宫门的这个造型，我觉得就非常的当代，它肯定客观的不是这个样子的，但是它表现的，你看它这个肯定是它缩小了这个屋顶，然后有意的强化了这个宫门的这个门的状态和它这个红红的这个宫墙，整个它的画面每一个形象又很像，但是呢又很表达的又很有趣，就是它有一种它自己的将一种客观物象变化成它想表达的那个形象的那种能力。嗯，就是我觉得这个小朋友他的这种绘画的基础还是非常好的。我们祝贺刘思瑜同学，你获得国寿小画家2021年度全国大奖最佳叙事奖。本期的大手牵小手国寿小画家的佳作分享啊，就到这里了。感谢董雷老师，我们呢下次还会有更多的好的绘画作品与大家分享，请我们的专家老师呢给小作者建议和点评，我们下期再见，拜拜。